但凡对我有一丁点的顾念，怎会想到要杀害我的夫君？我们这是在哪儿啊？公主，这里是厂王被查封的府邸，是最适合躲藏的地方。索兰，你怎么在这儿？这次是我设的局，我自然要在这儿看大征改朝换代了。你设的局？那些叛军都是我安排的。汤前次将军是叛军的首领。汤前次？说起来，还要感谢阿姐如此招人喜欢，不仅怀了大征皇帝的龙翼，还让大征的将军为你如此拼命。若不是如此，这个局还不好做呢。你到底要干什么？我干了对祝年有利的事情。我看够了周边各部和大征对祝年的蔑视，我也受够了靠阿姐和亲才换来赏赐过活的日子。你以前不也百般不愿来大征的吗？如今我们有能力改变了，只要叛军杀死帝须，我就能让阿姐肚子里的孩子成为大征的皇帝，也能让阿姐你成为摄政太后，为祝年赢得尊重和力量。得到尊重和力量是要靠自己变强大，而不是掠夺别人的。索兰，你这是窃国，是会遭到万人唾骂的。窃钩者诛，窃国者侯。只要赢了，谁会在乎手段呢？更何况叛国的是汤前次。祝年什么都不知道。而且我返回天启，也只是担心阿姐的安危啊。你怎会如此狠毒？我怕叛军攻入宫中，伤害到你，所以提前派人把你接出宫中。我还让汤将军派了100余精兵提前潜入城中，就是想保护你的安危。阿姐，你怎么能说我狠毒？你但凡对我有一丁点的顾念，怎会想到要杀害我的夫君？我绝对不会让你如愿的。阿姐，还有时间，再好好想想。荣华富贵，权倾朝野就在眼前，难道你想陪帝须一起去死？不过，就算阿姐想死，在孩子还没生下来之前，我可不允许。弟子，看好阿姐，不要让她做傻事。你做这些事，父王知道吗？我奉的就是父王的命令。